要实测这个2016年版本的润雪部分，但是现在好像还买得到。然后我还蛮喜欢它的一个点是，它遮瑕度很不错，虽然遮瑕度不错，但它却是有光泽的粉底。不过它的光泽跟一般的珠光啊那种一颗一颗的感觉、器材的感觉的不太一样，它比较像是我们一般看过的石英啊，或者是云母啊，然后那种类似珍珠的光泽，但是没有珍珠的彩虹色的那种光泽，这样子是通常是单一的白色或这样，它比较像是那种感觉。然后珠光也比较不像是一颗一颗的，它是一种一片一片小小的感觉，可是上脸的时候却不会像是一颗一颗的。上脸的时候其实它整个就是融合的还蛮好的，像是一般的奶油肌的感觉。光泽度很好，因为我自己皮肤本身蛮多瑕疵的，所以喜欢很遮瑕的底妆。可是很遮瑕的底妆通常就是都很雾啊，又不喜欢太雾面的，所以就觉得这样子的底妆还蛮好的，喜欢的。比较大的缺点就是它确实是比较容易厚粉的，虽然有光泽，但是你还是看得出哦，有一层厚厚的东西在那里，如果你上太多层的话。所以还是建议就是慢慢叠，不要一下就上得很重，那样子一定会很容易结块，然后看起来太厚。慢慢叠到自己觉得啊，遮瑕度跟厚的感觉可以取得平衡的状态，这样子会比较好。因为它确实是比较容易偏厚的底妆，所以就是我觉得不是很推荐直接用里面的粉扑来上。它的粉扑虽然就是弹力还蛮好的，所以如果是那种补妆型的粉底，或者是其他比较轻薄的粉底，我觉得应该是还蛮适合使用。那很多人觉得很烦，就是为什么雪肤系列都没有做隔间，这样只有这一片薄薄的塑胶片。听说是因为雪肤粉饼真的很容易碎，所以要用海绵保护它，所以才会直接放在一起。那如果觉得还是很喜欢有隔间的话，像我自己就是把这个塑胶片这样用胶带粘在这边，那就可以不会常常会弄掉，只是还是有时候要小心翻，不然容易刮到粉饼，会有点心疼。然后因为它比较容易厚的关系啊，可是粉质是细的，就不会看到太多粗糙的感觉。不过因为比较容易厚的关系，所以如果你真的上很厚的话，你在笑的时候啊，眼尾或是嘴角这种表情纹路会很容易出现纹路，所以这种地方就要小心，上的薄一点会比较好。然后因为它是润雪肤嘛，所以它就是中继粉饼，所以它的保湿度其实蛮不错的。以我自己本身是油肌来说的话，它其实夏天是真的没有办法使用，但是到了冬天持妆度就还可以接受。不过鼻子如果有流汗什么，就还是可能会掉。不过斑驳的情形就没有到很夸张的程度，所以都还可以接受。那亮亮它是混合肌，鼻子的地方蛮油的，可是其他地方都蛮干的，所以我们今天就可以看看到底状况会变成怎么样。因为我们今天要用这支花友堂的富帕十四上妆，可是因为它的毛很柔软，所以如果直接上在保养完或是上完防晒完的脸的时候，可能很容易结块。那这种时候就要铺一层很薄的蜜粉。如果是干肌的话，可以用这种抓粉力不强然后很松的刷子，然后铺很薄的蜜粉这样看。那如果是油肌的话，你想铺多厚都可以，随便你。然后我们今天用这个Innisfree 的这个蜜粉，要确认粉沾的均匀，不能一下就一块在脸上，轻轻拍轻轻弹，因为不然会上得太厚，然后底妆就会看起来很粉感。可以摸一下确认一下脸的还是不会黏，这样上到不会黏就可以了。10.18分，然后啊，使用的方法就是像这样，稍微画圈以后，刷头上面沾到这样子，轻轻的把多余的粉擦掉。一开始先轻轻的点在脸上，我们今天就不另外上遮瑕，因为要给大家看一下那个遮瑕力。这样，先开始点在脸上以后，然后再化开，动作要轻，因为如果太重的话就很容易结块什么的，或是太厚，所以动作要轻。现在是10:36分，那妆已经上完了，底妆已经上完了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就要看看整片之后底妆怎么样，我们要去把其他彩妆的地方也完成。
你现在在干嘛？在煮午餐。奶奶，现在是吃完午餐的状态。不知道几点？好像有点一点了。对，鼻头的地方出油的蛮严重的。但是其他地方也是有一些些出油，但是还可以，没有看起来很不好。那就先这个样子哦。好，现在是6:01，然后我们要出去吃晚餐了。先看一下大家量的这个体重啊，就是大概扣了差不多8个小时的话嘛。然后底妆的状态，其实维持的还可以，虽然鼻子出油蛮严重的，可是还没有掉光啊，像粉刺跟毛孔都还是稍微有遮住。然后脸颊地方其实状况没有什么太不好的变化，稍微鼻翼的地方有一点点出现，但不是很近的话其实不明显。然后吃饭的时候，因为可能中午吃饭吧，所以这边底下的那些也比较掉。虽然全脸都有一些出油的状况，但是妆并没有什么斑驳的情形，大概就是这样的情况，这个样子。然后我们等一下去吃晚餐以后啊，差不多就会结束今天的实测，然后就来看看今天这个底妆最后会变成什么样吧。晚上的8:41，距离我们化完底妆已经过了差不多10个小时了哦。然后这是亮亮现在的状况，就是出油还蛮严重的，可是没有斑驳啊，所以我觉得，然后其实雀斑也没有太跑出来，雀斑遮的都还可以，所以就只是出油的问题比较严重。人中的地方还是有一点点小小的浮粉，但是其实远距离看不会，就是对话的距离看不会很明显，还在可以接受的状态。我们让亮亮稍微吸一点油吧。油光压掉以后呢，就是鼻子的粉也稍微被压掉了一些，所以泛红变得更明显，可是也是没有斑驳，所以还不错。就是在油肌的话就是要补妆这样子，那干肌的话可能这个问题就不严重啊，因为看亮亮的脸颊都，亮亮转一下脸，对啊，亮亮的脸颊都维持的还蛮不错的，所以我觉得这块粉饼冬天真的很适合。先给我这个样子，然后大家喜欢鼻孔肌吗？如果喜欢的话就可以来这边探店了，欢迎。